民进党议员区里里针对最近一份的匿名检举函，被国民党市长参选人摕来质询。区里里表示，对经发局7个工业区的开发专案报告，到经发局的业务报告，经发局长一直成为备询的焦点。不过，议员对开发案的契约、了解承包厂商甲管理公司伫金额甲土方方面有无同的意见，因此认为检举函漏洞百出。恁其后出一本武侠小说，我对头吼，小我甲掀一个尾，我甲看吼，你真正写甲真正是颠倒写。我问你，到今仔日为止，你经发局敢有甲7个工业区厂商、开发商，咱市政府核定伊的48.7亿的经费提悬？跟议员报告哈，到目前为止，我们所有发出去的公文跟所有的会议中，我们还是谨守着在议会在这个按照契约的第6条第3款，乙方应于48.7亿的额度内完成各计划的各项工作。所以，我们每一项公文出去，我们都再三的提醒厂商，一定要依约来进行。如果他真的有相关预算不足的情况，也必须以正式的公文来要求，或者是来提出给市政府。除了7个工业区的开发，另外议员嘛看出检举函，还佫预告后续有太阳能供电的门神甲回馈的案件。议员区里里嘛从107年到109年所有申请有文号甲无文号的案件来公开，看到底是谁咧递公文。区里里认为案情并无单纯，有人借出质询，根本就是甲政治对立有关系，根本是项庄舞剑，意在沛公。希望市长爱硬起来。台南新闻林跟刘品言采访报道。